以下呢为这款缝纫机的缝纫厚度、自动绕线、调节快慢速度的一个介绍。首先呢是缝纫厚度的一个介绍，可以呢缝纫4层的帆布或者是牛仔布，适合居家多种衣物的一个缝补工作，并且呢结实牢固，不容易开线。这是一个自动绕底线的功能，底线用完以后呢，我们方便往这个空缩芯上去绕至底线。调节快慢速度，新手呢使用慢速也能轻松的进行操作。那么已经会使用缝纫机的呢，可以选择快速来进行缝纫。我们拍摄有详细的缝纫机视频教程，完全不会使用缝纫机的呢，也可以很快的上手使用。